大家好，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南怀瑾一生勤读不辍，广泛涉猎经史子集、诸子百家、天文历法、医药武艺、诗词曲赋，对儒释道经典皆有很深体悟。南师的著作虽然天马行空、旁征博引，但一言一语无不体现出那种贯通全盘、直达根本的气质。小编今天为你挑选出了极具眼界和人生智慧的25段南师语录，希望大家从中能对修行建立起一个基本的认识，感悟修行的魅力。一、人生的最高境界。人生的最高境界是佛为心，道为骨，儒为表，大度看世界，技在手，能在身，思在脑，从容过生活。3000年读史，不外功名利禄，9万里悟道，终归是9田园。二、儒家是粮店，道家是药店，佛家是百货店。中国文化思想在秦汉以前，由儒墨道3家笼罩了全部的文化思想，到唐宋以后换了一家，成为儒释道3家，这3家又笼罩着中国文化思想，一直到中华民国立国初期，待发生了五四运动，当时想打倒孔家店，在中国文化的主流上起了一阵涟漪，一度有所变化，又影响了几十年。佛学像百货店，有钱有闲可去逛逛，逛了买东西也可，根本不逛也可，但社会需要它。道家像药店，它包括了兵家、纵横家的思想，乃至天文、地理、医药。一个国家、民族生病，非去这个药店不可。儒家的孔孟思想是粮店，是天天要吃的，要深切了解中国文化历史的演变，将来怎么办，就要研究四书。三、汉字是中国文化的灵魂。我们祖先明白语言30年一变，所以把语文分开，把语言变成独立文字，因此中国5000年文化用古文保留了下来。2年功夫，只要学通中国字，就上下5000年，纵横10万里，都懂了。中国方块字康熙字典里大约有5万个，一个中国人如果能认得2500个，那这个学问就非常大了。4. 升官发财未必是好事。作为一个中国人，我常常问，你发财为了什么？以中国文化来讲，任何一个人发了财，要注意一件事：一家温饱千家怨，办事公明百事谦。你发了财，很多老百姓会怨恨的，眼睛歪着看，隔老子怎么会发？读书出来做官，做了几十年的官，也同时造就了不少恶业。我老祖母就不让我去做官，一代做官9代牛啊。5. 多读历史。我还有个主张，希望大家为了国家民族的前途，研究经济政治问题，要多读历史才好。观今宜鉴古，无古不成今。我们小时候读历史是最重要的课，要了解现在时代的趋势，必须要懂得自己古代的历史。观察个人事业的成功失败，要拿古代做镜子，古代每个时代怎么失败的，怎么成功的，没过去就没现在。6. 何谓中华道统？譬如孟子的话，君子穷则独善其身，达则兼济天下，告诉我们，一个知识分子如果倒霉，就把自己管好就行了，别管外面的事。至于职业，做什么都可以，职业跟学问根本是分开的。学问不是知识，做人做事都是学问。如果有机会叫你出来做事，那就不是为个人，是为整个国家社会做贡献，这是孟子的教育。7. 有缺陷才是正常。佛学叫这个世界娑婆世界，意为堪忍，说我们这个世界是缺陷的世界。易经也说这个世界是缺陷的，让你有钱就不给你学问，有学问就没有钱，给你子孙满堂就不给你别样了，所以总是有缺陷不圆满的。8. 有寂寞才有境界。一个人先要养成会享受寂寞，那你就差不多了，可以了解人生了，才会体会到人生更高远的一层境界。9. 易、老、庄、佛都为一心。庄子是一心的，不管西医中医都只是医身体的。心是个什么东西？思想情绪这个心很难医。老庄讲的内容就是医药，所有思想病、政治病、经济病、各种病，在庄子里头提得非常多了，只看大家如何去研究。释迦牟尼佛的佛法、老庄以及易经都是治心的药，也是治心的方法。一般医生能够治身体的病，却不能治心。10. 知生灭便是觉悟。
生命就是这样，年年都有个春天，年年也都有个冬天，这是生灭两头的现象。念头、细胞乃至一切物质也是有生有灭，永远都是这样。找到了生命能生能灭的根本，叫做成佛，叫证得菩提。为什么佛教到中国很容易就被吸收呢？因为中国文化的老祖宗易经也讲过这个道理。11. 生活即是修行。真正的修行不止在山上，也不止在庙里，更需要在社会中，要在修行中生活，在生活中修行。12. 文以载道，道以化人。中国古人不轻易写书写文章，今日很多的文章、戏剧、新闻写的是社会坏的一面，对小孩子有很坏的影响。这种文字对社会的影响比杀人还厉害。其实写的人未必有心教人学坏，也有写正面的，但是接受的人不看正面。古人对人类这种心理非常了解，所以下笔非常严谨。13. 每当时代无可救药，总是道家出来拨乱反正。凡是对任何一样东西立场不同，观点就两样，自己站的角度不同，看到的印象就各异。我们看中国历史，汉、唐、宋、元、明、清开基立业的鼎盛时期，都是由三玄之学出来用事。而且在中国历史文化上有一个不易的法则，每当时代变乱到极点，无可救药时，出来拨乱反正的人物都是道家的人物。不过他们有他们的一贯作风，功成名遂身退天之道也，帮助人家打好天下，成功了，然后自己飘然而去。如商汤时候的伊尹、傅说，周朝开国时期的姜太公，春秋战国时期的范蠡，汉朝开国时的张良、陈平，三国时的诸葛亮，都是道家人物。姜太公与范蠡完全做到了功成名遂身退的天之道，张良则差一点，最后欲退而不能，本事不算大。至于诸葛亮，他的立身处世完全是儒家。14. 英雄与圣贤之别。英雄能够征服天下，不能征服自己；圣贤不想去征服天下，而征服了自己。英雄是将自己的烦恼交给别人去挑起来，圣人自己挑尽了天下人的烦恼。这是我们中国文化的传统精神，希望每个人能完成圣贤的责任，才能成为伟大的政治家。15. 古代经典要从小开始背。当年我读四书五经都是要背的，小朋友们要放学了，心里高兴，一边嘴里唱着，一边你推我一下，我推你一把的。这样读书，心里会记住，一辈子忘不了。想起来的时候，心里默念一下，其中的道理就又琢磨了一回。常有人问我为什么能有这么好的学问，我都实实在在告诉人家，这都是我13岁以前熟背这些古书的效果。16. 万物有理，大道至简。宇宙间的任何事物有其事必有其理，有这样一件事就一定有它的原理，只是我们的智慧不够，经验不足，找不出它的原理而已。而易经的简易也是最高的原则，宇宙间无论如何奥妙的事物，当我们的智慧够了，了解它以后，就变成为平凡，最平凡，而且非常简单。17. 吃得了苦，才能享得了福。实际上，好事跟痛苦是一体的两面而已，一个是手背，一个是手心。假使说好事它能够真丢开的话，痛苦来一样可以丢开，所以痛苦也是一个很好的测验。如果一个人碰到烦恼、痛苦、逆境的时候丢不开，说他碰到好事能丢得开，那是不可能的。18. 佛家只说2个字，无常。佛学为什么讲无常？因为世界上的事没有永恒的，人的欲望永远探求永恒，想永远保持存在，那是永远不可能的，那是笨蛋，是看不清楚的人搞的。所以佛告诉你，积聚必有消散，崇高必有堕落，会合终须别离，那是必然的道理，这是大原则。19. 中华文明的基本模式。我们过去的文化历史始终在帝王专制政体中，内用黄老外事儒术的一个模式之下度过了2000多年，也使孔孟的道统精神依草覆木似的攀附在帝王政体之下，绵延存续了2000多年。20. 忧患意识是中国文化大传统。我们中国传统文化最怕一辈子太享福、太顺利、太平安了，没有忧患意识，像吃了毒药一样，把自己毒死了。21. 把人做好，把事做对，就是学问。学问不是文学，
文章好是这个人的文学好，知识渊博是这个人的知识渊博。至于学问，哪怕不认识一个字，也有可能有学问。做人好，做事对，绝对的好，绝对的对，这就是学问。22，能立人才是事业。什么叫做事业呢？孔子《易经》系传叫做举而错之天下之民，谓之事业。一个人一辈子做一件事情，对社会大众有贡献，对国家民族，对整个的社会都是一种贡献，这才算是事业。23，君子不怨天尤人。人能够真正做到了为学问而学问，就不怨天不尤人，就反问自己，为什么我站不起来？为什么我没有达到这个目的？是自己的学问、修养、做法种种的问题，自己痛彻反省，自己内心里并不蕴藏怨天尤人的念头。拿现在的观念说，这种心理是绝对健康的心理，这样才是君子。24，要读历史，也要读小说。光读正面的历史是不够的，还要看小说。所谓历史，常常人名、地名、时间都是真的，内容不太靠得住；而小说是人名、地点、时间都是假的，但那个故事却往往是真的。25，行善即是菩萨。我常说，中国宋明以后的理学家讲规规矩矩做人，是佛教的律宗；老庄道家是佛教的禅宗，讲解脱的。举这些例子，你说菩萨在哪里？不一定在庙子，不一定在宗教中，社会上很多人行的就是菩萨道。倒是穿上宗教外衣的人，常常听闻佛法的人，却做不到。社会上很多不信宗教的人，我看了肃然起敬，他们真是菩萨。